紧接着给大家介绍一下剪映的几个新功能。首先呢，大家可以在这里能够找到有向左全选以及向右全选顾名思义，如果当前你的工程的轨道数比较多的情况下，可以选择向左全选以及向右全选。我们全选的时候呢，可以使用选择工具呢进行拖拽你会发现拖拽当前的轨道可以进行选中。如果你的工程数比较多的话，就可以使用向左全选以及向右全选。我们以第9秒来进行分割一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区别。首先呢，选择向左全选，它是以当前播放头向左的这片区域呢就被进行全部选择，单击。而向右全选呢，它是以播放头右面这片区域进行全部选择，单击。这个呢就是当前向左全选以及向右全选的功能，它是以播放头的位置来进行向左或者向右的。紧接着呢是向左裁剪以及向右裁剪。在使用过程中呢，我们经常使用的分割也可以使用快捷键 Ctrl+B， 它是直接进行分割。我们有的时候进行裁剪的时候，分割之后有的一些因为剪视频嘛，有些视频分割之后要进行对它进行删除，这个时候我们还需要切换到选择工具然后按住删除键进行删除有的时候会比较的繁琐。那么新推出来的这个向左裁剪以及向右裁剪能够起到什么样的功能呢？比如说当前的轨道选择向左裁剪区域给删掉单击之后，你会发现它不光能裁剪，它把左面的区域也就删掉这样的话有点乱咱们把这个删除掉，只显示当前的这个视频吧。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向左裁剪呢，它不仅能够裁剪它会把左面的进行删掉，来单击，你会发现只剩下右面的这个部分。然后向右裁剪呢，它会以当前播放头将右面的区域进行裁剪，只留下左面的这个部分。